算了，要不一起去溜溜弯去啊？溜吗？好呀，走。那不是钢铁侠吗？哎，蝙蝠侠！哎呀，别晃，我看到了。哎，走，我们去逗他。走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蝙蝠侠，他怎么啦？哎呀，吓我一跳！他这不是打呼噜呢吗？你没听过呀？哎，没听过，我还以为他怎么了呢？没事，反正他还没醒呢，我们再逗逗他。好，我们一起吓吓他。行，1、2、3，哎呦我去！谁呀？不知道我在这睡觉呢吗？啊，大呼小叫的，这么没素质！还我们没素质，你有素质！看人打呼噜的声音，800里地都能听见。就是，你打呼噜跟打雷似的，在家里不睡觉，跑外面睡干嘛？你们放屁！钢铁侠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你还能不能有点素质啊？钢铁侠，你小心被揍！就你们2个，谁敢揍我？蝙蝠侠，我看不下去了！哼，我的小宇宙也已经爆发了！蝙蝠侠，快跑！你们2个敢偷袭我！